孩子都不生，你当女人干什么？挺大年纪才好不容易嫁人，天天打扮花枝招展上街闲逛，早晚被婆家赶出门。妈，如果我老公真要离婚，我自己也能活得很好。我真白养你了，你要被男人甩了，我这老脸往哪儿搁？这当妈的怎么能……他也是可怜人，他还可怜。我带你回到过去看一看。连个儿子都生不了，嫁了好几窝都是女儿，我一定能生出儿子。下一胎再不是公子儿，你就给我滚！他真的好可怜，沈天，我想帮帮他。朱女士，你想不想看看离开这个男人后的人生？我娶你干什么的？你自己生孩子去吧。看看现在的他。妈，你越来越年轻了，别人都说我跟你像姐妹呢。你妈没烦心事儿，我想明白了，你要不要孩子自己决定，妈都支持你。这样的未来多好，女人才不是生孩子的工具。忘和你说了，我们科尔沁男人生孩子。